干什么？我能请吃个晚饭吗？分手。我不行了，我不要吃了，你让我死了算了。这辈子我感到很幸福，可是有件事我实在搞不明白，当初你为何选择了我？咱们找点乐子呗，找不到大家简单。No， 咱每个人开自己的饮料，谁要中奖了，谁就去泡那个妞，怎么样？一二三，开！我没有，我没有。哇，再来一瓶！你这个笨蛋，难道你不知道七喜的中奖率高达27%吗？你看，中了！